Nick 哥带你假无聊。今天来到高雄汉神巨蛋，带你来吃一间很有名的港式餐厅翠园。我点了10只蒸排骨，这吃起来肉质软又入味，入喉蒸凤爪，这我的最爱。有一点点辣，已经煮得很软烂了，稍微一吸骨肉分离。乳猪骚味3拼，里面有烤乳猪、油鸡和烤鸭。烤乳猪真的有吓到我，外皮烤得超酥脆，吃起来像饼干，卡滋卡滋的口感。鲜虾汤包，你看这里面的精华汤汁，讲完话还没有滴完，真的有够夸张的啦！芥蓝，这个搭配应该是蚝油酱汁，吃一根真的超特别的。重点菜也很新鲜，大味萝卜糕，个人觉得一样煎得不够恰。SO 海鲜炒公仔面，这来必点，跟我在香港吃的味道差不多，里面有大量海鲜和 SO 酱做搭配。